来了，弟。哥哥，想死你了！人家在成都一直有事儿，年后了，赶紧找你来做个保养。行，把钥匙给我吧，我来。哎。老板，你这个前刹车片已经没有了，这是后刹车片，已经磨到极限了。换吧，全都换了。好的，老板，安排。来，完事了，钥匙给你，账单发你微信了，还是扫码？晚上有空跟人家一起吃个饭吗？那个。